我往洗衣机里扔个东西啊，没事啊，还能继续工作。这洗衣机太抗造了，我去找个大板砖，我扔，还没事啊。这猪也太洋气了，过个年还烫个卷，一瞅这怎么还焗油了啊？眼线还花了点是吧？我用4轮子给这管一挤，嘿，你看不看见？出来这么多巧克力酱，嘿嘿，巧克力酱倒挺多，就不知道味道咋样。以前得用梯子，现在用我这个小发明，不但不用梯子，效率还提高不少呢。80，我这一只手80啊，2只手就是2个80，我这上1天班，就相当于2天。一瞅这小伙子就是老师傅，老师傅干活都安全仔细，因为老师傅年轻的时候都被崩过。这么多小皮卡，怎么还大包小卷呢？把铺盖卷都拉